听闻你有了身子。郎君啊，这个孩子也是您的骨肉。我记得3年前我就同你说过，楚家的孩子只能是从之下肚子里爬出来的。这孩子落了。可姐姐与郎君分居数日，如何能有孩子？倒不如借着妾的肚子生下，这孩子也可记在姐姐名下。娇娇本世子不喜欢不听话的姑娘。妾听郎君的。娇娇乖，明日我会派人多送些珠宝到你的院子。姐姐，你何时才愿意给我一个名分呢？迟言，你逾越了。姐姐明明已经不喜欢那个老男人，合力嫁给我，有何不可？迟言，我与楚南请是天子赐婚，离不了。若你不愿待在我身边，也可拿了银钱离开。哼，小骗子。小姐，该回家了。之下要适可而止。乖，下次再过来陪你。我与楚南请本也是恩爱夫妻，为何会变成如今这般相看两厌？大抵是人心易变，时过境迁。我名许之下，当朝宰相之女，父亲身居高位，哥哥少年及第，就连夫婿也是平阳侯府小世子，又是相知相伴的邻家哥哥。我这一生本就是顺遂的，直到婚后第3年，那个雨夜，我的父郎告诉我，他在外养了娇软的外室。小姐这是一日见不着姑爷，便想得紧呢。敢打去你家小姐，鸳鸯，你胆子越发大了。姑爷回来了。夫君今日回府，怎能慢了些时刻？这饭菜都凉了。往后用膳，不必等我。夫君公事繁忙，我等一等，不碍事。之下，你不觉得这样平淡的日子让人食不下咽吗？夫君这是何意啊？我每日看着你，日复一日，年复一年，你虽还是年少时端庄自持的模样，但这般日子非我所愿。你难道不想换个活法吗？如何换个活法？我遇见了一个大胆热烈的女子，她不求名分，只想与我长相守。我知我对你不忠，你亦可在外养只小怪，选一个贴心的枕边人。成婚的第3年，与我恩爱的夫君言之昭昭，要为我挑选乖巧的枕边人。我不后退，但求再次相遇，都对情无愧。或许是心存愧疚，也或许是为了减轻心中负担。那夜过后，楚南请拉着我出入各色茶楼酒馆，乃至夜间乔装打扮，入了那烟花柳巷。之下可有中意的人选？在郎君心中，之下的情谊便是如此轻贱吗？之下，世间男子千千万，我并非你的良配。不是我的良配，是那娇娇姑娘的吗？我知道是我对不起你，但娇娇是无辜的，你莫要欺负她。曾几何时，你也是这般站在众人面前维护我的。便是没了情谊，你我之间也是情人。之下，别哭。既是没了往日情谊，那我们便和离吧。之下，莫要闹脾气。你我之间乃是圣上赐婚，便是为了你们许家的清誉，这婚也离不得。今日的看不上，我们明日再来，可好？他总是这般温柔又无情，既是眼前人非彼时人，那我又何须顾念那点情分？就他吧，郎君说的对，人嘛，总要换个新的活法。我爱你，苍凉双眼留有余温。若你愿意，从今往后，你便是我许之下的外室。自那日起，我与楚南请开启了貌合神离的夫妻生活。人前他宠我入骨，会博我一笑，可豪掷千金；人后他日日宿在别院，同外室夜夜痴缠。听闻你的娇娇有了身孕，你准备何时把人迎进门？我答应过你不会纳妾，便不会娶她。人家姑娘没名没分跟了你3月，如今还有了你的孩子，不过是要个名分，给了便给了。你竟一点也不吃醋吗？
楚南请，貌合神离这3月，你难不成还以为我心中对你存有一丝幻想？可你才是我明媚正娶的妻子。楚南请，不要再说些不着调的傻话。从前年少不知事，以为倾心一人可到白头，但是尝过他人滋味便明白了，家华哪有野花香啊。哼，夫君下车吧，母亲已经在等着了。夫君，今日那出戏当真是好看的紧，我很喜欢。知夏喜欢就好。真是娶了媳妇儿忘了娘啊！我这儿子呀，就疼着媳妇儿了。母亲，知夏想你了，还想你做的红烧狮子头。你个小滑头，母亲早早就做好了，就等你归家呢。看来在母亲心中，我还是比夫君重要些。夫君，快些跟上来啊！若是慢了，狮子头就要被我吃光了。来了。17，桌上为何没了荷花糕？您与夫人闹别扭，这荷花糕早就断了。罢了，那就让小厨房送些桂花糕。那桂花糕是夫人亲手做的。那夫人去哪儿了？夫人她去了那位谢公子的小院。为何不拦着夫人？夫人身侧的鸳鸯姑娘是1等1的高手，属下打不过呀。况且您与夫人不是约好互不打扰吗？备车去郊外的别院。姐姐，一夜未见，誓言还真是思念成疾呀。有多思念？恨不得连夜钻进姐姐的被窝，对姐姐欲急欲求。别亲这儿，消不下去。我就是要让那人知道，姐姐是我的人。我可不是你的人，名义上你只是个见不得光的外室，而我是楚南请的正妻。外室只要有手段也能扶正，只要姐姐给我这个机会，我必定顺着杆子往上爬。你倒是很有自知之明。听闻哥哥的外室好不容易有了身孕，但哥哥却想落了孩子，只怕这是又对姐姐生了不干净的心思。只是不知姐姐是想破镜重圆，还是萧郎陌路。小食言这是吃醋了？食言不过是姐姐养在别院的外人，若是年华不在，遭姐姐厌弃，怕是到那时姐姐也会毫不留情的一把甩开我。小食言，放开我！姐姐何其心狠，明明是你先了过誓言，可如今却只有我一人深陷其中，真是不公平。知夏，你怕我伤害他是吗？你今日去了城东的小院子，从前你满心满眼都是我，如今你却护着一个无关紧要的人。知夏，我从来不知嫉妒原是这般滋味。楚南请，你喝醉了，我让人把娇娇姑娘唤来。我不要她，我只要你。可不知为何，我最近常常想起我们的过往，想起你会在冬日里给我备着炭火，想起你在我牢里之时给我做满桌子菜。知夏，我只是想让你看看我。楚南请，是你说的，我们应该换一种活法。可我后悔了，我以为我厌倦了你，我以为只要你一日是我的娘子，你就永远都不可能逃离我。可你好像真的不爱我。3年的朝夕相处，我日日夜夜满心满眼都是你，可你不还是爱上了外头的姑娘，甚至于荒唐到亲自为自己的娘子挑选枕边人，如今又有什么资格在我面前忏悔？楚南请，我们就这么糊涂的过下去吗？姑娘，把这碗落胎药喝了吧。夫君他当真如此狠心？侯府的当家主母只会是我家小姐，你不过是世子养在外头的小玩意儿，便是打杀了也不会有人过问的。我不要求名分，只是想留下这个孩子。嬷嬷，您可怜可怜我。姑娘这般手段，老婆子在内宅后院里可见得多了，您倒不如听话些，还能少受些皮肉之苦。李嬷嬷，我楚家的子嗣何时轮到你一个下人做主了？终于了。
奴也是奉了世子之命，这孩子到底是名不正言不顺，还叫老夫人明察。谁都不能伤害我的孩子，谁也不可以！求老夫人帮帮我！别哭了，既是双生子，仔细肚子里的孩子。妾自知身份卑贱，不敢妄想，但这孩子也是妾的骨肉，求老夫人置办一处宅院，待我生下灵儿，自会离开。既是我楚家的孩子，万不会有流落在外的道理。知下最是通情达理，不会为难于你。多谢老夫人收留。你为何会在这儿？夫君，是娘带我回来的。知下，母亲知道你最是温婉贤淑，这娇娇也是个好孩子，让她入府同你作伴，往后养着一个孩儿，日后那孩子也会唤你一声母亲。母亲，你莫要插手我们之间的事。楚南晴，我是你亲娘，你如今荒唐到要杀了自己的亲生骨肉，我怎能不插手？这个孩子不能留，你对不起知下，这孩子来的不是时候。知下，老婆子已经没几年活头了，你与南请成婚数载，未有子嗣，我到了地下无颜面对老侯爷，你就允了吧。哎，母亲，我何曾说过不答应？男子三妻四妾本就合乎礼法，至于年少时说的一生一世一双人，我从未放在心上。娇娇姑娘有了孩子，理应纳为贵妾。娇娇啊，快些给主母敬茶。主母请喝茶。入了府，妹妹可要尽心伺候夫君。楚南晴，你说过此生唯我一人，除非我死了，不然绝不可能纳妾。此时此刻我才明白，知下是真的不要我了。是你不在身边，却在我的。听闻侯府今日热闹得很，姐姐亲自操刀为自己的夫君纳妾，定是累坏了。你为何会出现在这儿？我自是来安慰姐姐的。新婚之夜，世子正抱着美娇娘，不会注意到姐姐的。薛时言，姐姐，外头可都是人，要是让人听着了，时言可就是您的奸夫了。你到底想如何？不如何，就是想陪陪姐姐。姐姐，想要我？你快穿上衣服。姐姐害羞了，可我与姐姐怎么就有了继父之情？知下，你睡了吗？薛时言，放开我！姐姐，你可真是个勾人心魄的小妖精，我真想把你抱回家。早起。谢时言。楚世子这是做什么？杀你！哼，想杀我？娘子知道吗？你不过是我挑选出来逗夫人开心的玩意儿，娘子也是你配叫的。可我不是世子大人亲自送到姐姐床榻之上。我听闻世子院外的小娘子有了身孕，如今被接回府，姐姐她怕是恨不得立刻同你和离。住嘴！知下与我夫妻多年，他绝不可能离开我。怪你这个狐狸精！只要你死了，知下总会回到我身边。不会的，永远不会。姐姐的眼里容不得一点沙子，你碰了别人，她就永远不可能走回头路。这一点你比我清楚。够了，这是我们夫妻之间的事，轮不到你来插手。可我是插足姐姐与你之间的第三者呀，我插手不是应当的。夜色朦胧，佳人在怀。你瞧啊，你的新婚宴，姐姐却在我的床榻之上。谢时言，该死！该回家见娘子了。夫人这是要去哪儿？与你何干？如今你我都是这侯府的女主人，虽我只是个妾，但我肚子里怀着子嗣，你可不比我高贵多少。不过是一团未成型的肉罢了。你一个青楼里出来的妓子，说的好听点是良妾，不好听点，不就是个供人把玩的玩意儿罢了。你不过是有个好出身，凭何在这里高高在上？因为我比你命好，所以这侯府正经女主人是我。因为我比你出身好，便是你生下了孩子，也得养在我膝下，唤我母亲。那是你费尽心机跪在地上，求来了老夫人的怜惜，你忘了吗？
便是下跪又如何？如今我还不是跟你平起平坐？终有一日，我会把你踩在脚下。啊！我的肚子好疼！你们在干什么？夫君，是我自己不小心摔，是我推的。你可有受伤？夫君，这孩子本就不该出生，落了也算是他的命。若是知下不喜，我可亲自动手。不要，夫君，我错了，我不争，我真的不争了。楚南晴，你当真是薄情寡心，令人作呕。夫人别生气，为夫已经知道错了，谢师言已经死了，以后再也没有人能破坏我们的感情。之后我定会好好补偿你。你们主子还要关我多久？夫人，世子这也是想保护你。保护？不过是用铁笼子困住我罢了。知夏，这是你往日最喜欢的糕点，我特意命人早早买来，你快些尝尝。楚南晴，回不去了。回得去，只要知夏给我一个机会，就能回得去。可我不爱你了，你把我困在院内，只会让我更恨你。这糕点凉了，我再去给你买。楚南晴，你困不住我一世。唉，听闻边疆战败，那秦国人抢占了3座城池，还要求把公主嫁给他们的大皇子当贱妾呢。这大皇子嗜血好战，还喜好人妻，这不是糟践人吗？我们大昭金尊玉贵的公主去给那个野人当妾？唉，谁让咱们大昭重文轻武，这都是命啊！看，那就是秦国大皇子谢师言。这不是大名鼎鼎的镇北侯世子吗？你没死。知夏，已经过了几日，你还是不愿同我说话吗？我对你无话可说。秦国皇子到。师言，知夏，我身体不舒服，你陪我走走好吗？这便是姑的公主，都到了适婚年纪，若秦国皇子喜欢，那姑便做主，给你赐婚。大皇子，我愿意跟你走。矫揉造作。大皇子，让我来伺候你，可好？庸脂俗妇，不堪入眼。皇子若是都看不上，姑也可命人把京中未婚女子的画像一一搜罗来，供皇子挑选。不过是些自命清高的世家贵女，无趣的很。不过这位姐姐长得甚合我心。不可能，她是我的娘子。你们大昭没听说过呀？我谢时言看上的姑娘，抢也要抢过来。大昭皇帝，这个姑娘我要。谢时言，许之夏是我的，你把她还给我。楚世子以一人换大昭安宁，孰轻孰重，你该明了。姐姐，你瞧瞧，没用的男子，就连自己心爱的姑娘都护不住。终生念念忘两遥线，寻余会要前方，我便无所惧畏。姐姐好狠的心呢！自我死后，你已经有多久未踏入那座小院了？未曾想起过我来。好疼！疼？哼！我死后，我以为得知我的死讯，姐姐至少会难过，可是都没有。你日日待在府中，竟是从未想起我来。我被楚南请求了3月，并不知你过得这般苦。便是借口，我也开心。那日大火之下，我以为自己会悄然死去。找到了，大皇子找到了。这是哪儿？殿下，您终于醒了。殿下，阴差阳错之下，我恢复了记忆，记起了一切。你平日里总说你与楚南晴是天赐赐婚，离不了，所以我亲自上战场，用命换来同姐姐的一场命定良缘。我不值得你这般。值得的，只要是姐姐就值得。是我大秦皇子强娶人妻，这天下骂名由我来担。你依旧是清清白白的许家弟。最是你手抄起月外送上一扇我忽而一瞬动。
许之夏是臣明媒正娶的妻子，断不能再嫁他人。望陛下收回成命。京都人人知晓，镇美侯世子同夫人琴瑟和鸣，这大清皇子当真是畜生啊！你这都是老黄历了。前些日子侯府抬了妾室，据说已经有3个月身孕，说什么一往情深，这不过是做戏罢了。姐姐，你瞧瞧，多深情啊！不过是演给世人看的把戏，错不得真。我倒觉得他是真的悔过了，可惜啊，姐姐面软心硬，最厌恶这般戏码。既然前夫哥要演一出浪子回头，那我岂能不上台唱上一唱？大秦皇子到！哟，这不是楚世子吗？之夏，你跟我回家吧。昨日陛下亲自下旨赐你我和离，如今我们已经再无关系。之夏，你别这么对我。本皇子抢了楚世子的心上人，自觉对你不住。这不，我让大昭皇帝亲自下旨，把你的妾室抬为正妻，此生绝不能和离。楚世子可还满意？谢师言，我要杀了你！后日我与姐姐大婚，望世子前来观礼。我明明那么努力了，我明明就要成功了，为什么上天要如此对我？夫君，许姑娘如今已是皇子妃，你该……都是你的错！若不是因为你，我的之夏不会离我而去。为什么不能待在小院里？为什么要出现在之夏面前？孩子，我的孩子，夫君，你快去叫太医！这个孩子该死！楚南青，你亲手杀死了我的孩子，你就是个杀人犯！来人，快来人！夫人落红了！现在清醒了吗？这孩子是我侯府唯一的血脉，你到底还要胡闹到什么地步？母亲，儿子真的后悔了。这世间女子都比不上之夏，我只要她。可是你配不上之夏，我们镇北侯府也配不上之夏。楚南青犯了错，不是一句道歉就能挽回一切。如今娇娇是你的妻子，你应该明白。夫人身子孱弱，这一胎保不住了。楚南青，我们这辈子不死不休。大秦民风彪悍，我们大周的姑娘去了那儿，该怎么活呀？哎呀，许家姑娘到底是为了我们啊！姐姐，下来吧。我不知这一次的抉择是对是错，但终归我对他并非无意。皇子妃，这是殿下命奴婢给您备着的糕点，说是怕饿坏了他的娘子。我不饿，你快些拿走。大婚之日滴水未进，我的娘子怕是都要饿瘦了。你莫要说些不着调的话。是，为夫的错。你身子弱，受不住劳累，今夜还长着呢。你在胡说八道什么？我可没有胡说，为夫身强力壮，定是要把往日的厮都补回来。妃子笑容简单的胭脂粉，一颦一笑一个回眸落入谁心门。这都3日了，皇子妃都未曾踏出房门，咱们殿下还真是不知节制。看来呀，咱们的小房子也快到了。姐姐，你听，他们都在说我的体力好呢。今日滚去睡书房。一脸照亮一个转身，妃子笑意上温存。娘子，我们再生一个吧。你不怕孕吐了？那或许是个意外。谢师言，你近日怎的喜欢上看书了？啊，书中说要想讨得娘子欢心，得费些功夫，我借鉴一份。真的只是借鉴？其实这些话本里头写的新颖，为夫受益颇多。今夜为夫自当好好的伺候娘子。娘亲，我想跟你睡。谢安安，你给老子滚回自己房间去！我不要，爹爹，你今夜不开门，我就在外面捶门。明日一早，满京城都会知道你堂堂王爷虐待小孩。看来啊，今晚只能夫君自己钻研画板了。安安，快进来！不，老不休，长这么大还要霸占我娘亲。臭小子，
明日的功课加1倍。老不休，我明日去皇爷那儿告状，你就等着挨罚吧。怪不得人家都说孩子是前辈子欠的债，谢安安，你不愧是我的主。好爹爹，您快走吧，我要抱着娘亲睡觉了。